你知道现在智慧显示器也有 AI 功能了吗？三星近年在旗下智慧显示器上面逐步加上了 AI 高效处理器，搭配内建智慧系统之后，带来 AI 影像升频技术以及魔术音效、智慧抗噪模式等等，透过 AI 全面将影像以及声音都做强化，这样不仅可以把画质烂的来源变得比较好，也可以把人物对话声音进行加强，并且消除不必要的杂音，针对不同的场景还会自动切换影像以及声音的模式。外界喇叭的时候还有 AI 回声定位技术帮你强化环绕效果，玩游戏的时候的 AI 助理则会帮你自动侦测游戏的类型，提供最适合的影像模式以及声音模式，一些游戏的小设定也很实用哦。这么方便的功能，你家电视也有吗？三星智慧显示器的 Neo QLED AI 智慧显示器 QN8GD 不小心通通都有。想要了解更多吗？开箱文已经上架咯，赶快搜寻林小旭。